视频会引起那么多家人们的关注，咱今天就把这个详细的问题给家人们展示出来。这个什么原因是放到视频的最后了，咱家人们一定要注意看。今天的视频稍微有点长，耽误咱家人们一点时间。究竟什么原因呢？咱放到了视频的最后面。那因为自己写坏了都。我说了，我去年奖牌时候我换的 CGO。缸是老了，缸筒它还不小嘞。甩不住都是大轮超商来了，甩不住都是大轮超商来了。要这电板是真得劲。哇塞，哇塞，老，哎，试试，看出来出不来。完了。就这样叫小我搁哪块儿？顶那你不敢顶，找不到是顶着手头手顶一块。我说顶着哪块儿？顶着手头一块，那张着手拽，顶着手一要手粉碎性骨折。这开你看，我顶着现在。拉高一些，说上就搁哪吧你？他你洗不来，得掏。它不是铁毛啊。顶着水箱那。哎，你洗不来，非得掏来的。喂，手。现在两根不贵了。忘了。转圈了，给，等到。一转圈都不中了，两根。你说小毛病有多啊？这两根有点好几十。对，他那个两根换过，那两根不是原厂的，换过。你能转着你看着多。色有点不对。看咋样？一点出不清，还牛呢。总共多少钱？要我首先够不够，叫他给我转点钱。我没给你算嘞，有点。几三人我车，你借车把俺庄动俺说明你借谁了？上来老点。好。晓得吧？
我瞅着就挨着滑，我瞅着俺们那个指导车了啊，俺媳妇好了啥都干好了，一打着车呱呱呱呱呱呱就要掉，我操，咋的了？没啥劲。要小瓜掉掉里头也是。啊，一会儿来到区之后打掉包了。那可不是铁的，他那中间间一大框来回。车主那块了，我啥不？一次我再给多点，区主一干多换就换了，区主再说不给讲。他啥？他往下手，他有个不错的儿给他学徒的，学徒叫他下手干啥？还有说啥？还有说要52是2的。俺都是要哥哥不要。你记住的电话啊，能联系。我不记电话很搁着很不修。我记得一锅正正吧。好几大了？方向那铁柱老了。啊。就以前我们那时候讲讲完了有这个1.4这个车造几个，这个车那比这个车都贵了。后来涨到几个1、2万。那时候1万多块钱的可值是吧？那可是97年的时候1万多块钱，多少钱呢？你说10万还不拉倒？10万可不拉倒。 97年那时候盖个房，比万元我都可吃香的时候。要是1、2万块钱都能2层。啊。看出这个头一批车，这个摞车队。俺盖那个楼那买的砖，去年我给我他换了。那会儿零几年的砖，那会儿是1毛3分5。哎，开了技术，要不开了都敢整了。开了我技术买树苗，我没法。那修啥模子那是那的，问题不大。发动那个启动机松了，我看着。启动机松螺丝也紧多了。那就得紧。那都是小事。有的跑机器都掉了还。修的，要不然往里面掉机器，赶跑家，然后掉胸螺螺丝，掉一次都换机器。我个车当车就掉下来。没换。好重的。哦。你不是买树苗的？树苗行里洗的果树，这不年年在卖啊。这饼行，饼子本的就是4万。你是啥子本啊？我是镇子的。原来才吃不了，2年没开。这啥味儿啊？不是。这盖的，那个10面瓦房。周围张大轮，这个驱逐这估计上跑了。啊，这5000多了？这家伙5000我给他。那你说我还是不懂这东西。我看着这值2000块钱，就是5000，我给你5500了。不带你回家沙县的。啊，可以试车了吧？好了，试试吧。这会儿不响了吧？其实这个车的响声，就是因为咱拆飞的时候用大锤往里砸的时候，这个驱逐往里边去了，驱逐配重贴磨入这个配重贴这个平衡配重贴了，出现了声音。咱们把这个飞轮往外砸一下就可以了。